是超大的鸡排，一中街最大的鸡排，它是用炭火下去烤的。这家是一中8两炭烤鸡排，我们来探讨这个炭烤鸡排它的秘境。这里是一中鸡排，这在一中夜市应该算最大的鸡排，好大的鸡排。这厨房是它的灵魂所在地，它是现炸，然后再用炭火下去烤的，这必定会好吃。这家是排队的，这是一中夜市最大的鸡排。这个是熊熊大火，这是炭烤鸡排，那是炸好的时候还要再炭烤。这一家是超大的鸡排，确实非常的大，在这里算是最大块的鸡排，香肠如战场。这一家是要排队的，然后再加很多的料。这老板娘她的手非常的快，加料，再炭烤。这种又大又好吃，这么大的鸡排出现在一中夜市，好大的鸡排。这个在切的速度相当的快，因为后面大排长龙。简单利落，快速的切。速度非常的快。这家是打饼铺，它是手工烙饼的专卖。它这里是有很多媒体来采访的。这里有感谢各大媒体采访报道。所以这家美食，它特别推荐是70亿美，还有金酱肉丝道，还有照烧猪排道。我们来探讨它在制作的这个过程。这些打饼铺手工烙饼专卖，在一中街是蛮有知名度的。这些烙饼都是现场来制作的。这些烙饼要经过这些拍打，这些工序，就好像葱油饼一样，要拍打，然后再加一些佐料。这是在台中一中街夜市美食来出现这个打饼铺，它的饼是要用打的，要拍打的，这个工序是非常的繁复的。在一中夜市，我们也发现到一家超特别的起司王牌。它起司王牌里面有奶香，它是会爆浆的，还有韩状元，它这个辣炒年糕，道地的韩国美食，也进至到台中一中街这个夜市。它这里有起司鸡排，还有韩式炸鸡、无骨的鸡丁，这些都是这家韩式的炸鸡。这个炸的外酥内滑润，还有这里有一摊，这个是辣炒年糕的。这些是它的佐料食材，出现在台中一中街夜市。我们从
时也发现到它后面厨房有超大的鸡排，这个应该是剁鸡的鸡排，它是刚炸好的鸡排，就在它后面的厨房。台中一中街夜市，它是有故事的。它是来自一所110年的老学校，台中学生第一志愿就是台中一中，也就是台中许多优秀的人才是来自于台中一中，所以台中一中也就是在一中街的旁边。而且这里都是自己年轻的族群，以学生为主，这里人潮非常的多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四，今天我来到台中来探讨台中一中街的夜市它的秘境。台中一中街夜市，它起源大概有25年以上，是台中典型的传统夜市。它是有实力的，有口碑，没有花样式的美食，以传统最便宜、最好吃为主。因为这里都是学生。店家都是以核心来相待，有好的品德，必有创造便宜又实在、绝无添加物的食材。店家用心，食客也放心的美食。我们来探讨台中一中街的夜市的美食。在这里消费的族群，大多是以学生为主，小鲜肉为主，价位相对是合理化，便宜又好吃，也有特色创意的美食，在一中街夜市。台中一中街夜市，也就是在这里这一所台中第一中学。在这个台中的一中街，这是台中的一中街夜市。我们来探讨一中街夜市的秘境。这里是台中市台中第一高级中学，也就是在台中的一中街。所以一中街的夜市也因而这样得名的。台中一中街夜市，也就是因为台中有一个市立第一高级中学，这所学校在以前大家是向往的一所高级中学，第一中学，就像台北的建国跟北一女一样。是人人向往的地方。一中街夜市，也就是这所学校，而且在一中街来得名的。在一中街的旁边有一个爱广场，我们来探讨爱广场它的秘境。这爱广场的入口处有一家初心。它是手做的寿司，我们来探讨这个手做的寿司。这里满满的寿司，超新鲜的寿司，就在爱广场入口处。这些都是一中街旁边爱广场的美食，这些超有馊香味的美食。就在爱广场的入口处，爱广场里面也有一家张北牛乳大王，我们来探讨
张北牛乳大王它的秘境。这家张北牛乳大王，它有木瓜牛奶大王牛乳，还有这一些大王美狗牛乳、香蕉牛乳、绿豆沙牛乳、绿豆冰沙、柠檬汁冬瓜柠檬、古早味的冬瓜茶、冬瓜鲜奶，它都是以这些鲜奶为主，也有仙草、甘茶、大王红茶冰淇淋红茶、红茶鲜奶，它这个是以这个鲜奶为主的。这一家是属于冰品类的，这里面贩售很多可可的这一些，像龙可可。这些超好吃的这些美食，在爱的广场里头。爱广场里头也有五哥的牛肉面，我们来探讨这一家五哥牛肉面。它有红烧牛肉面，还有手工水饺、牛肉干拌面。它这里都是卖面类的，有水饺，这些都是它厨房现做超新鲜、超有口感的这些美食，在爱的广场里头。这一家吉料理食堂，它有一个这是牌子写“大感谢知名美食粉专肉水台中”，真情的来推荐。我们来探讨这一家美食，它内部有哪些美食？它有猪排便当，还有鸡排便当、鱼排便当、柠檬鸡柳便当，还有卡拉脆鸡便当、cheese猪排便当，还有货切的猪排便当，这些都是这一家美食。还有红枣这个肉饭，所以这家是在卖便当的。这咖喱饭，它的售价才铜板价50块，这是超便宜的。这些便当是在爱广场里头，这家也是超特别的便当专卖店。来一中街逛夜市，可这里有一摊烘梅冰。它是用心传统古早味，它这里是卖的很多冰品类的，有阿萨姆红茶、黑糖冬瓜，还有蜜香冰茶，还有红玉楼洛神茶，很多这些冰品类的，这一家也是超核心的，铜板价的。这一家是羚羊记，不是羚羊港，羚羊记香港烧麦。我们来探讨这个香港烧麦，这是香港烧麦，这种有很多种的口味，这些都是香港烧麦，这一笼一笼的。这些都是超有口感的，这些是香港的烧麦。进驻到台中一中夜市，这里很多笼，我们一看就知道这家它的生意相当的好，它也有很多种的美食的这一些不同的口感，
不同的这一些美食的多样化的美食。这一家卤味王，卤味王它有这么多的品项，它有米血猪皮、猪血、大豆干、油皮，还有芋头狗，还有百叶豆腐、小豆干鸡、丝面，太多的款项，我们来探讨它的美食。它那个美食是一大堆的，在呈现在我们这些观光客的眼前。这是在台中一间卤味王，他看到这些美食，就知道这摊生意是相当的好。它这食材相当的多，一点一点摆在这里。这是在台中一中夜市。这里也出现到一家超特别的阿叶红茶冰，我们来探讨这个阿叶红茶冰。过这个村就没有过店了，所以这家阿叶红茶冰，它是有多家媒体来采访的，它里面它有卖的是金牌的冻柠茶，还有浓厚的鲜奶茶，还有芦荟的冻柠茶，还有古早味的红茶冰，还有魔冻奶茶，还有白玉真奶。这些是这家店的这些茶水。这里是金牌的冻柠茶，出现在阿叶红茶冰。这家是媒体很多家媒体来专访的。这里也出现到天使鸡排，天使也出现在一中夜市。这一家是要排队的，我们来探讨它天使鸡排里面的秘境。这里是天使鸡排，它是鲜炸的，超大的天使鸡排，它是炸到外酥内柔韧，内部是很滑润，在这里是要排队的。这是天使鸡排，后面这里是天使鸡排的灵魂，它是现炸的超大的鸡排，就在这里炸到外酥内滑润。天使也出现在一中夜市。这是天使鸡排，它炸到酥脆，还要加胡椒油。这里也出现来的水果，来水果出现在一中的夜市，它有这么多的这些冰沙，还有这些果汁，我们来探讨它水果的秘境。这些都是来水果，它都是现切新鲜的水果，就在这里，然后可以打汁的。这些水果都超新鲜的，看起来都非常的亮丽，蛮有光泽感的水果，在来水果这里可以打汁的。这一家是超特别的波特屋，我们来探讨波特屋。它是现烤起司马铃薯，它这个起司主要是起司，我们来探讨它里面的内容物。
这个是波特屋，它是超人气的起司。这个是夏威夷起司，然后这个是现烤浓郁的韩国泡菜猪肉起司，这些都会爆浆的起司，这些看起来口感相当的好吃，出现在台中一中街夜市。在一中夜市，我们发现到一摊比较特别的，就是大甲玉米鲜奶。这大甲玉米鲜奶是在地的老农细心耕种，松软香浓。这台中的名产就是出产这个蚵仔，它这个是蚵仔米鲜奶，蚵仔加鲜奶，这种口感是超特别的。在这里，我们有叫一杯大甲玉米鲜奶，我们来试它的口感。这口感还是有牛奶的鲜味比较重，还有玉米、蚵仔米的味道。这家是大甲玉米鲜奶，这是它主打的招牌。这也是芋头、玉米是有季节性的。我们把上面的鲜乳喝完。很明显，我们已经看到它里面的玉米、蚵仔米在里头。这蚵仔米相当的 Q 弹，蛮有弹性，蛮有口感的。大甲鱼米鲜奶，超好喝的。在这里，我们发现到一家鸡爪冻。给卡达，它是独家配方，遵循古法，绝无添加这些人工设施的。我们来探讨它这个鸡爪冻，这些都是它这家鸡爪冻给料档，它有辣味。还有这些蒜味、盐味，这些是现在一中夜市，这是给卡达，这是蛮 Q 弹的美食，这些都去骨了，没有骨头的，直接可以吃的给卡达。这里也出现宫田章鱼小丸子，我们来看这个宫田章鱼小丸子，它是现做的，这些都是章鱼小丸子，它现场在这里做的，就是一粒一粒的，一次是要烤很多盘的。这都是煮到有一些焦黄，有些焦黄色，这种口感相当的好。宫田章鱼小丸子，在这里也出现到一个正统的福州包。这是正统的福州包，便宜又好吃，出现在这个一中夜市。福州包，福州参详济，厝烧了，福州啊厝真济，厝烧了，福州话加福州加很多。嘴巴很骚，福州参详济厝烧了，
福州包在一中夜市也算一个蛮有人气、蛮有知名度的一摊。这是在一中夜市，好吃又便宜，铜板价的，4个才20块。这简直是这位老板娘好像是核心来的，超便宜又好吃的福州包。我们来试这个福州包，它这个是福州包，我们来试它的口感。这是福州包。这里面是包高丽菜的，非常的好吃。这里福州包在一中街是蛮出名的。我们试过这个福州包，它是便宜又好吃。这个是一大锅一大锅的在煎，它里面是包高丽菜的，蛮有口感的。这一来就是买几盒几盒的，这一位小姐她是买2盒的，这是超好吃又便宜的福州包，在一中夜市算是蛮出名的一摊。一中商圈，它是早上11点到晚上的10点，这是台中一中商圈，它的夜市。在这里，我们也看到一群超有爱心的学生，在这里捐发票救救植物人。这一群是超有爱心的学生出现在一中夜市。我们来到一中夜市，见到这一群蛮有爱心的学生，来顺手捐发票救救植物人。你们是哪一个学校？中山高中。中山。东山。东山就对了。对。东山高中哦。对。哦，你们还蛮有爱心的哈。对。捐到几张发票？很少。很少哈。对。哦，你们蛮有爱心的，你们必有福报的。对。这一群是东山高中，这些是蛮有爱心的这些小朋友，我们也捐了1张发票。这里是台中市一中商圈，它蛮长的一段路，延伸到义采北路这边来。我们在一中夜市也发现到这里有一摊白糖粿、白甜粿。白甜粿出现在台中一中夜市，我们来探讨它的秘境。这是白糖粿、白甜粿，它的款式有很多种。这是有很多种口味出现在台中一中夜市。这家白糖粿的老板非常的友善，他这里是有白糖、芝麻、花生、梅子、抹茶、肉桂、黄豆、可可，还有准备也偶尔里还有黑糖。有这些这么多的口味，就在一中靠近这一家北甜粿，它是在义采北路跟一中街这个地方，
他这里也有很多媒体来这里采访，这些媒体都说好好吃的北平粿。北平粿在一中夜市是超人气的。这里北平粿是台湾传统稀有的这一些美食。我们观光客来到一中夜市来品尝这个北平粿，这里是唯一一家超人气的北平粿，这老板相当友善的。我们来尝试这些美食，你心情会非常的好。在育才北街跟一中街，我们也发现这个是台湾传统的面粉煎、米粉煎。这一家是基隆庙口，来到这里是礼记市属的这些米粉煎。这个是老板的这些米粉煎，超大的，在一中夜市，我们观光客来到这里来品尝这个米粉煎，也是相当不错的。这是礼记面粉煎，超大的，超有口感的。这些都是古时候传统的面粉煎、米粉煎，这是超厚的，这种是传统的面粉煎，跟外面煎的薄薄的，这口感是不一样的。这是超好吃的面粉煎。我们观光客来到一中夜市，来品尝这个唯一一家礼记古早味的面粉煎。这是超厚的这个米粉煎，这老板正在做的。这面粉佐料要相当的多。这要盖起来，不要让大家看到。等一下，好吃的美食就会出现了。这老板娘会变魔术的。这老板娘的面粉煎煮到都爆浆了，我们来试它的口感。我们来吃吃它的口感，我们马上开箱。这真的是超好吃的，这已经爆浆了。这皮非常的酥，里面非常的滑润。这是架杠好吃的面粉煎，在一中夜市。这面粉煎好不好吃？好吃哈，你常来买哈？对，常来买。哦，你贵姓？陈哈，东陈哈，这证实这个老板没有骗你哈，好吃哈，我也吃过了，我刚刚也吃过了，感谢你哦。这一块面粉煎是老板刚起锅的，小混混，这超好吃的面粉煎，这里是一块又一块，巧克力的，这一些都是铜板价的。超好吃的面粉煎，在一中夜市。一中街这里发现到一个路边这到底它是什么秘境？它是在卖天妇罗，它有多种的口味，它有炸虾天妇罗、炸鱼天妇罗、炸蔬菜天妇罗。还有招牌中尾天妇罗、鱿鱼天妇罗，还有软壳蟹天妇罗，他卖好多的天妇罗，就是在这里点餐的。这个摊位是超特别的。不要辣吗？好，谢谢。
这是天妇罗的摊位，超特别的造型，在一中街夜市。这是现在的天妇罗，在一中夜市，这是超新鲜现在的天妇罗。这老板就在炸这个天妇罗。这一次炸很多的天妇罗，这天妇罗经过油炸起来，必定会非常的好吃，口感会非常的好。这好像是鱼，要下去炸。它因为有多种的口味，它现在是裹粉，然后再下去油炸。这家天妇罗，它是蛮特别的，这是造型，还有这个抽签的枪档，在这里，这家天妇罗超特别的，在一中夜市。这个炸天妇罗的老板，我们也叫他一份。我们来开箱，这么大碗才80块。这一中夜市这些好像都是活新来的，这里面有鱼，还有天妇罗，才80块，这是铜板价的。我们来试它的口感。这天妇罗真的是好吃到不行了，它里面有加梅粉，还有胡椒盐，这口感相当的棒。我们观光客来到一中夜市，必来品尝这个天妇罗，这里面还有鱼，这么大碗才80块，超便宜，超好吃的。这老板是电脑的绘画，他的作品超厉害的，他有这么好的手艺，一定会做出好吃的东西。他这天妇罗真的是好吃到不行，还有炸鱼。这是这位老板，他的电脑绘画非常的厉害。这一位明星也是这一位老板绘画出来的，这超厉害的。这些都是用电脑绘画出来的，这天妇罗的老板画的，这超有艺术感的。所以它的美食也是有创意的，超好吃的。像这些绘画，它也画得非常的漂亮。这些都是电脑绘画出来的。这个是电脑绘画出来的，像这个都是蛮特别的，蛮有艺术感的。这个老板是有艺术细胞的。太厉害了！这个简直画的跟人一模一样的，超厉害的。这个连胡子的毛细都画出来，就跟摄影机拍的一模一样的。这是电脑绘画的。这每张的图画都有它不同的表情。这用电脑绘画出来是不容易的。
这个是美女，画出来是比真人还漂亮。这一张也是蛮特别的，它这个烟还会有抽烟，还会有烟，超厉害的。这张也是超漂亮的，超漂亮的美女。这里是台中一中的夜市，今天的片就拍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是老师，我们下期再会。